下面我们将给大家介绍4种数据传输方法。点击文件，选择 G-Code 另存为按钮，保存到 U 盘当中。文件保存完成后，界面会出现切片数据保存完成提示。此时点击确定，拔出 U 盘，将 U 盘插入打印机 USB 插口，按下屏幕打印功能键，点击 USB 按钮，点击所需打印文件，然后将打印文件复制到本地文件中。复制完成后，可将 U 盘拔出，点击本地文件按钮，选择打印文件，按下打印按钮，机器就可以正常打印了。点击网络连接，将计算机网络连接到以机器序列号 SN 码命名的网络。连接密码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点击软件左侧功能栏中的添加打印机功能键，输入用户名、密码，更改打印机名称，等待 IP 地址自动显示出后，点击保存，选择打印机，点击确认。添加打印机功能键变成蓝色，即连接成功。点击软件左侧开始打印按钮，等待数据上传后，即可实现自动打印。此方式可同时监管打印过程。点击网络连接，将计算机网络连接到以机器序列号 SN 码命名的网络。连接密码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点击文件，选择 G-Code 另存为按钮，保存到桌面当中。打开浏览器，输入机器主页面显示的 IP 地址192.168.0.1，点击上传按钮，选择需要传输的数据。点击列表下的该文件，并选择打印功能键，即链接成功。此方式即可同时监管打印过程。使用网线连接打印机及路由器，重启打印机。打印机重新读取 IP 地址。网络连接成功后，点击软件左侧功能栏中的添加打印机功能键，输入用户名、密码，更改打印机名称，等待 IP 地址自动显示出后，点击保存，选择打印机，点击确认。添加打印机功能键变成蓝色，即连接成功。点击软件左侧开始打印按钮，等待数据上传后，即可实现自动打印。此方式可同时监管打印过程。